交时间知己有网络同好，寂寞安生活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脚记。由于这两天呢，GoSong虽玩虽拍，我也就跟着快速剪辑，因此视频的质量呢有所下降，但是内容保证有料。那么这一期呢，咱们就有请GoSong给咱们带来一个福冈牛的套装开箱，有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自乐园勾。今天呢，我们来一期临时的开箱视频。一大早，我从东京来到了福冈，经过了1个多小时的浴血奋战，终于把它们拿下了。那么，为了能让小伙伴们提前看到，今天呢，在宾馆里给大家录一期。首先，我们看到的是在福冈Gundam Side F 里面才能买到的限定款。从左边呢，依次是 SD 版的牛高达，后面呢是 R 级版，最边上呢是 E 级版。前面呢是只有在这里才能买到的哈喽，还有一个支架。那么我们一个一个打开，看看里面怎么样吧。好了，我们首先呢从小个的开始。其实这款哈喽呢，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的。我们把它打开。其实打开呢，我们看到后，这是一个很传统的布局，里面呢有2块板件，然后呢有一张高达Side F 的这个贴纸，感觉其实里面的板件应该属于某一款哈喽的板件吧。最值钱的应该就是这款贴纸了。那么把它放一边。那拼装呢，它还是很传统的，在盒子底部。就这么简单。其实这一款呢，我喜欢的原因呢，主要是这里。如果我印象中没有记错的话，这应该是第一款可以这么打开的哈喽吧。等我回到东京之后把它拼出来，再给小伙伴看一看。好了，这款就很简单。这款的开箱呢就到这里。好了，接下来呢是 E 级福冈牛。这盒子的大小让我有点意外，这完完全全是不输于 HG 的 E 级呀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箱。打开之后呢，先看到了2块板件，然后呢，这里面呢是3块板件。最底下呢就是拼装说明书。这个呢没什么意思，我先放一边。我们来看看板件部分。其实通过编号呢，我们能看到这块板件就是 E 级牛的板件，蓝色板件也是 E 级牛的板件。估计在这一包里面最值钱的就应该是这张贴纸了吧。上面写着 E 级 RX93FF 牛高达。好了，我们来看看这3块呢，其实也是这款白色的和中间的这一块呢，都是 E 级牛的板件，而唯一新规的板件呢，则是这一块，它背后的那个武器的板件。大家可以看到 E 级 RX93FF 牛高达。唯一这一块是新规的。这个呢，其实我们这边就不打算拼了，理由呢很简单，这还一个，而这2个呢，然后我们会作为具体哪一期现在还没定，因为物流的原因嘛，从日本寄回国可能现在不知道需要多长时间，我们会作为抽奖来送给各位大家。另外呢，我们还会附赠2张这高达赛的 F 的小册子，同时呢也放到这个盒子里面，一并寄给大家。希望呢小伙伴们可以踊跃参加我们的抽奖哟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看 SD。其实盒子大小跟 E 级的一对比，简直一模一样。不知道是 SD 的小了呢，还是这次 E 级的大了呢？其实我个人很少买 SD 的东西，那这次呢，纯粹是因为看到了官方效果图就直接买了。
接着呢，我们来开箱看一看。不知道 SD 里面会有多少是新规的板件呢？我们找找看。首先第一包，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楚 RX93 FF 牛高达，这边也是 RX93 FF 牛高达，这是2块板件，这是新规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这就成了 BB 牛高达了，这就应该是 SD 版牛高达的板件吧。背面的这2块也是一样的 BB 牛高达。再往下看呢，这个白色的板件也一样，还有一个偌大的补色贴纸。SD 应该这就属于 SD 的特征了吧，偌大的补色贴纸啊。然后还有有胶贴 ，RX93 牛高达的胶贴，这也算是这一包里面的新规吧，暂且这么说。然后再看到呢是说明书，这次说明书它竟然真的就是 RX93 FF 牛高达的说明书了，并没有说是给一款牛高达说明书，然后再加一张纸写着，RX93 FF 牛高达的呢是这些，这算还比较良心的，感觉上还可以吧。只能说是情理之中，意料之外。好了，终于到了这期的重头戏了，RG 的福冈牛。个人感觉呢，这款模型的盒子要比RG牛和RG海牛的盒子还要大，那估计板件量应该也少不了吧。我们打开看一看，直接开箱。果然不出所料啊，这满满的一盒子板件。由于空间有限呢，就不一一拿出来给小伙伴们看了。我们呢，直接从说明书开始看。翻开呢，我们看到这款说明书也真正的是给 RG RX93 FF 牛高达专门定制的说明书，而并不是从 RG 牛的说明书而改编过来的。但是呢，我们通过这里会看到，其实差还是很不少的。刚才呢，我仔细看了一眼，这完全就是买RG 福冈牛送浮游炮。然后呢，从背后我也看到了一个，这一次的贴纸简直可以用惨无人道来形容啊！可以从编号看到，它最大编号已经到了178左右了。我拼过RG牛和RG海牛，好像哪一款的编号都是在80到90左右吧，能看到3位数的也很少见了。那说明书就放这里，我们大概过一下板件吧。这呢是骨架部分，骨架部分其实就是RG牛的板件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但是呢，这里它竟然给出了水贴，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楚啊？可能对焦有一点点问题。这是水贴的贴纸。其他的肯定拼过RG牛的都应该见过，一模一样。看到呢，这个贴纸部分真的是跟看到说明书是一模一样的。如果没记错的话，这个面积大概是RG牛的3倍的吧。之前可能也就只有这么多，那又多出了这么多，感觉能贴到眼瞎呀。好了，再接下来呢，这就是武器部分吧。没错。可以看到 RX93 FF 牛高达，这是新规的。
这一包好像也是新规的，你看 RS93FF 牛高达。然后这里面呢有一个是这个蓝色的是，其他的完全就是牛高达的板件了。这里面就更不用说了，这不就是浮游炮吗？如果想把家里边的牛高达的浮游炮再多加几个的话，可以从这儿再拼几个出来。然后最后一包，依旧是阿基牛的板件啊，这一款是 RS93FM 牛高达的，其他的都是了。好了，由于这块板件量实在太大了，所以应该会先做这一个。那么，请各位小伙伴们耐心等待吧。至于什么时候能拼完，那就看造化了。真的是板件量太多了，而且还有这个贴纸，这么多，我感觉光贴纸至少得要贴1天吧。啊，我把它装回来。总的来说，这款牛高达绝对值得买。而且目前呢，这些只是在福冈的这一关你才能买得到的，网上的二手价格，国内现在是什么情况不太清楚，反正日本的话，它价格已经翻了一番了，大概在600到700人民币左右。不过，可能也只是目前吧。等过个半年左右，它可能会在东京的高达基地兴许会有销售。到那个时候呢，可能价格上会下来一些。好了，废话这么多了，这一期的开箱呢就到这里了。真的是临时的一期，没有准备任何的文案，张口就来了。如果有不准确的地方，欢迎小伙伴们在评论区指出来。我是自由研购，我们下期再见。